的综艺节目各位歌手大显神通，很多歌曲一经发出就一夜封神，好听到单曲循环一遍。下面就一起来听听最惊艳的四个神级翻唱。黄龄、吉克隽逸、胡梦哲改编的《杀破狼》，吉克隽逸的吟唱以及黄龄的神音一出，鸡皮疙瘩就起来了，真的是开口跪的表演，弹幕里全是对黄龄这段开头表演的称赞，梦回仙剑起霞衣，回见的瞬间心却在哭泣，生是为了证明爱存在的痕迹，陈萧敬腾、小鬼合唱迪迦奥特曼主题曲，一开口全场都沸腾了，简直太燃了，满满的童年记忆，相信光，相信奇迹会出现，新的风暴已经出现，怎么能够停滞不前，穿越时空竭尽全力，我会来到你身边，微笑面对危险，梦想成真坚定向前，奇迹一定会出现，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。听过很多版本的孤勇者，不得不夸一句杨坤、杨丞琳、朱星杰这版现场真的太燃了，杨坤的嗓音穿透力好强，让我感受到了坚强呐喊不服输的勇气，听得人热血沸腾，一再卑微的梦只让黑夜冲这首歌原唱是王菲，超越的可能性几乎没有，但是被杨丞琳的翻唱惊艳到了，杨坤也是听得流眼泪，网友直呼从这首歌里出不来了。还是印象最深刻的，还是梁龙、吴莫愁改编的《月亮之上》，可以称得上是褒义上的魔改了。凤凰传奇听了估计都要怀疑人生了。我想想我的灵魂早已脱掉了没生气，马蹄声落我的心情，我改，我想想我的灵魂早已脱掉了没生气，马蹄声落。Oh yeah, oh yeah, oh yeah, 太好了。看见了看不见的瞬间的永恒的 energy, I'm sure. Oh yeah, oh yeah, 西湖的月亮山上了。你们喜欢哪一首歌曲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哦。